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麦子学院，很高兴大家收听我的 VOG 点解释详解，我是你的贴心讲师艾米。好，讲完了 V 杠 for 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再来讲一下 template V 杠 for。template V 杠 for 它类似于我们的 template V 杠 if，也可以将我们的 V 杠 for 用在 template 标签上面，以渲染一个包含多个元素的一种块。好。那么这一块的话，其实说白了就是什么一段代码这些东西的。那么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有好多个元素，然后呢，我们也想让它不断的去循环出来，但是呢，我们却不想再给这么一组增加一个副标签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 template v 杠 for 来把它实现了。好，那么它的语法这个方式语法格式也跟我们的 v 杠 if 非常的像。就可以像这样的 template，那 template 里面会有多个我们的这些元素标签。好，那么它是怎么样的实现的呢？其实我们还是借助一个小小的例子看一下吧。好，template v 杠 for，那么还是一样，我们还是这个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麦子学院，在这里，我们还是一样的插入到这里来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个里面同样是有个插入内容，对吧？然后下面是我们的这个。什么呢？我们的数组行，然后我们还是一样的，通过这个数组这一块来，但是插入内容这部分是不变的。然后我们就用个 template，里面有个 H1 标签，有个 P 标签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像这样来循环。就跟刚才不同的是，刚才这边是 span，那么这回我们用了我们的 template 这种临时标签。说白了，它就是应用我们的类似于 Angular 这样的指令系统，然后呢，作为一个占位符。然后通过这样一个指令占位符的效果，实现我们的这个循环，但是呢，它本身不会显示到，不会渲染到 DOM 当中。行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吧。好，我们看到插入内容，然后呢，内容是零。大家好，插入内容是零，欢迎来到麦子学院。行，我们这是零啊，然后呢这块哦不是一，这个是一。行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源代码这里。在我们审查的时候，我们发现我们找不到这个 template 的标签，直接就插入内容，然后呢，第一个内容，对吧？第一段内容，然后插入内容，第二段内容，行，插入内容第一段，插入内容第二段，它是像这样渲染出来之后的话，这个内容就有点像是我们直接像这样一个一个的打出来的一样，但是呢，它实际上是像这样后台生成，并且我们不会找到那些模块，是一个一个像这样出现的。而如果我们这里用的是 span 标签的话，如果我们用了 span 标签，那么我们得到的效果虽然也是一样的，但是在我们的 HTML 当中，我们就发现它会多出两个 span 标签来，好，是两个模块，它会把它分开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就相当于是多了一层，多了一层。对于我们像写 CSS 啊之类的，或者是一些内容检索或者搜索引擎优化等等方面，都是不是很好。所以呢。最好就是像这样，能够直接渲染的出来，template，好，非常的完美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非常简单的 template v 杠 for 指令。